其實我最不瀟灑，但像世界般吵架有益嗎？仍懷念迷魂中手挽手選購花灑，何必叫聖殿最後沒完呀？你當放我一馬吧，很想高貴地分手，揭穿底牌有時很醜，來親你再放大假，還有裂角無聲將貓帶走，你剛剛出發就搬走，要捉緊這個逃生口，留到尾害怕共你突出的兵器沒法收。